我们今天从修身笃行篇跟谦虚有礼73句我们一直有提到啊，事出世间法，从世上不离因果两个字啊。所以我们看到这一句讲的夫人有善显不自法，他有善行很少不自夸的，所以修行有自我感觉良好这一关要过，自我标榜了。有能者寡不自矜，有能力的很少不自傲，自视所长的，那他这样的态度会延伸什么行为出来你看法者掩人矜则骄人这个自夸就会掩盖别人的优点，要突出自己嘛，自傲就会凌驾于别人之上。好，你掩人者人亦掩之，凌人者人亦凌之。所以人际关系不好都不是没有原因的齁。你要去掩盖别人，那你种这个因呢，就会得人家会掩盖你的结果了。那这个凌人者人亦凌之。你凌驾别人呢，别人同样也会凌驾于你之上，会想找机会报复了。那从长远的看冤冤相报没完没了。我们不要用习气去造这些业。所以格言别录提醒我们，步步占先者必有人以己之事事争胜者必有人以错之这也是自己的感召。所以假如我们觉得人际关系自己有点无奈或者不欢喜了，思考这个因果关系。要不是我们这一生的态度，要不是前生的态的因缘造成的。古人说行有不得反求诸己还是很有道理。真正要学圣学的不会怨天尤人因为他深信因果了。那老和尚也教我们处事人家真的我们不要我们跟他们不冲突了。所以要懂得退让好，我们看74句富贵而知好礼则不骄不淫，贫贱而知好礼则志而不涉。这个大陆念色台湾是念折这个色是害怕恐惧那这个礼者敬而已矣它的本质是恭敬那你人懂得恭敬他对自己不会放纵习气，这自重自敬，他也不会去对人无礼，去压迫别人，所以礼也是一种分寸，你要拿捏好，所以礼不可太烦，过了，人家不是很欢喜来参加了，你太少了。
哎，慢慢，啊，比方说这个祭祀太少了，哎，人可能就不懂得慎终追远，啊，那祭祀太频繁了，啊，可能人会生烦恼了，哎，哦，包含这个祭祀的精神要保留住，仪式啊，你也要敏锐现在人，大家的工作很忙啊。哇，你一下子那个仪式很长啊，可能他下次他就有一种负担在了，不愿意来了。啊、哦，比方说我们现在听经啊，哦，那可能在古代，人家讲经前面呢、啊，那个仪式啊，可能就要半个小时了。啊、哦，你现在假如前面的仪式半小时还没开始讲啊，可能人已经走一半掉了。哦，所以精神要保留住，但是这种形式啊，可能要应现在的机，哦，所以佛法很强调本土化、现代化，啊、哦，你要观现代人的状态，好、哦，这都是活的啊，不是死板的。好，富贵的人啊。若乐于学理守礼了，好，哎，就能做到啊，不傲慢，啊、哦，他懂得谦虚了，啊，礼让了，然后也不会放纵，啊，他有分寸嘛，啊，那贫贱的人乐于学理守礼啊，哦，他也自重。所以在任何场合呢，他的心智啊，也不惑，也不怯懦，啊，所以平而乐，他也不会怨天尤人，啊，他知道守分安命，顺时听天啊，他自己好好努力，他不会有那个谄媚的行为出来。哦，他也不会，怯懦畏惧，啊，不然有时候人一比较贫穷，没有地位，他就有自卑感了，嗯，不卑不亢，好，这个都是学理的好处，好，我们看75句啊，啊，子曰：“劳而不乏。”叫辛勤付出啊，而不自我夸耀，啊、哦，这个都是很可贵的心境，啊、哦，就像老和尚教导我们的，啊、哦，不居功，啊、哦，我们想一想啊，一切都是万法因缘所生的、啊，我们只是因缘当中的其中一个、啊。可不能这个啊，把自己给放大了啊！那记得啊，哦，这个应该啊、哦，我们啊，王大夫、咸康林他们也在啊、哦。2008年啊，刚过完春节啊，应该可能元宵节还没过吧啊，老和尚到了。中心啊，对我们全体同仁呢、啊，讲了一段开示。那因为那时候啊，海内外呢来学习的人非常多，哇，我们那时候常常还得接待啊，比方说三台游览车的人来了，所以这个怎么接待啊？啊，怎么程序比较啊妥当啊？不然你到时候都哎自修啊，学习时间都不够了，就都在那接待也不行。这什么事都要有一个度拿捏好才行啊。好，那一开头啊，老和尚就开门见山啊，
我们这两年多办学能达到这个效果，谁都不能鞠躬啊！哎，这都是啊，佛菩萨的加持，祖宗的保佑啊，当地政府的带头啊，老百姓的配合，呵呵，你看这么多因缘在里面，哎、啊，哦，那人了解了。我们说理得心安，哎，道理你明白了，你的心就安在真相上了，不会随顺烦恼习气了。哦，哦，而且老人家很多教诲啊，也给我们做很好的心理建设。哦，做得好啊，应该的，义所当为嘛，义就是宜也，宜适宜的，应该的。应该做的会不会留在心上啊？不会了，就好像父母这么心情把我们拉扯大，他的心里就觉得这是我应该做的啊、哦。所以有一个小故事啊，啊、哦，有个小朋友写了一张纸啊，啊、哦，这个啊、哦、妈妈啊、哦，我帮你洗了一次碗，多少钱？哦，扫了一次地多少钱？这样就拿给他妈妈看嘛。啊，后来妈妈回了他，啊，煮了多少多少顿饭，那个没法算了哈、啊，几百是吧？好、哦，不用钱，啊，不用钱。哦，那孩子看完就很惭愧了啊、哦。嗯。哦，就好像左手帮右手啊，左手会不会记住了？不会的，因为它很自然，一体的，不分彼此的。要不分彼此的时候啊，你替他付出的时候都不会放在心上。哎、嗯，啊、哦，这个在跟父母对我们呢、啊，包含连兄弟姐妹都很重义的时候。那都不会放在心上啊，甚至你去提的时候他还不高兴了，说哎呀提那干什么、哎、好哦，那个在处事当中啊，啊、哦、论语有一句也是教我们跟这个很相应啊，孟之反不伐啊，奔而殿，将入门呢、啊、曰非不敬也，非敢后也，马不敬也。哦，这个是他齐国跟鲁国发生战争呢，啊、哦，齐国败了，啊，军队败了呢，这个有勇的人呢，他打仗的时候在前面，退兵的时候呢，他殿后，保护大家的安全，哦。他奔就是奔退了，殿就是他殿在后面了。哎，到了城门了，他呢怕人家赞叹他勇啊，他就说啊，不是我不进去啊，我这马不肯进啊。哦，就他很遇到人家称赞他了，他就赶快找个说法。对，啊，不止不夸耀自己了，啊，还贬低自己了，嗯，哦，这个就是很有涵养，哎，哦，这个其实人这种自夸，他有时候当事人自己都没察觉，习惯了。有时候人家也不好讲的，啊、哦，我也认识一些朋友，讲几句话，哎呀，你看我们做这些事，啊，没有几户人家做得到的，啊，都是用闽南话说的，好、哦，无归靠造人有的啦，但是他自己不自觉的，啊，其实人有时候啊。喜欢
标榜自己几句啊，还是有自卑。自卑的人呢，就怕人家瞧不起他，他就不自觉的要展现一下自己。不自卑的人一般不会常去夸耀自己。好，好，有功而不得，他有功绩啊，不自认为有功。还是那句话，他觉得应该的。好，所以老和尚说，做好是应该的，做不好有罪过啊。我记得这个话好像是《太上感应篇》教的，那我们举历史当中啊，这东汉光武帝啊复兴汉室啊，他也很难得啊，跟唐太宗一样啊，可能唐太宗学他的啊，他在前面的啊，有这个啊，在这个云台啊，把最有功的28个人画出来，这个叫云台28将，就让后世都记得这些人的功劳，就是有他东汉才能建起来，我们前一阵子讲的凌烟阁24功臣，好，那其中有一个将军叫冯异啊，他建功也很大啊，结果有一次这些臣子在那里论功啊，谁的功劳大啊，结果这个冯异啊一句话都没有讲就离开了啊，就走到一个大树下，相当有功劳的人一句话都没讲走开了，其他的人会怎么样？不大好意思讲，这个就是人了，都有良知的。后来这个光武帝也厉害啊，封了这个冯异啊叫大树将军，他不邀功啊，坐到大树底下去了。这个我们再往前呢，在春秋时代五霸之一的晋文公，他流亡19年。才回到晋国当国君呢，跟着他的人里面呢，有一个介之推啊，哇，跟着十几年了，你看那也不简单呢。有一次的晋文公都饿得昏过去了，这个介之推割他的大腿肉啊，来给晋文公吃啊。后来回去当国君了，哇，这些跟了十几年的，就在那里，谁的我的功劳大，希望封赏的多嘛。介之推也是一句话没讲走了，就躲到山里面去了。他有一篇文章啊，叫《介之推不言录》啊，哇，那几句话特别。震撼人，窃人之财，犹为之盗。你拿取人家的钱财，那盗贼了。况贪天之功啊，以为己利乎啊？你看这个晋文公能够再立起来，晋国能够再强盛起来，这个没有他祖先的庇应，有可能吗？不可能的。你看，我们只是因缘中的一个。不能去贪天之功啊！这个天里面它有众缘和合在里面，所以明白这些呢，这个有功而不得了，不认为自己有功了，后之至也，这个是敦厚到了极点了，这涵养就在这里看出来，所以欲以其功下人则也，这是君子虽有功勋呢，而能谦下对人，其实就是不放在心上。大家学的《金刚经》呢，这个不放心上是重点不然就有助了。
若行有住，即是非住。心上一有东西了，一定不是住在真心的状态。真心一法不立嘛。现在，哎呦，我挺有功劳的，妄心做主了。所以大家有没有观察？好多朝代都要杀功臣，他的因素呢，其实很多，有些是功该造正主了，有些是什么呢？他有功，封赏之后啊，他很骄慢，搞得国家治理很有问题了，没办法，这个因素各有不同，哦，但是这些都很值得我们啊、往后。啊，在我们团体单位当中啊，哎，处事要注意到这些重点。啊，尤其是我们要成就自己的道业。啊，善跟恶啊，都不要放在心上。啊，修学的重点要求清净心。你以前做错的事，一直在那里纠结也不行。不要放心上，哦，就后不再造，真忏悔。啊，你做了善事，常放心上，你的心都不清净了。我们现在修净业哦，这个很重要。啊，不然梁武帝做了那么多佛门的好事，他一念要人赞叹，没有功德，翻转成轮回的善报而已了。轮回的福报。这个福在哪里享还不知道呢。好、哦。我在那些高级住宅区啊，他像啊老和尚当初人家供养在山顶花园。哇，那每一只牵出来的狗啊，一看就是都有去 SPA 的啊。啊，那个毛都是要给它美容要剪的。有人牵着他伺候他了，这在台湾官员都是自己开车上班的多着呢，旁边还没人伺候呢。可是他可能在畜生道享福，不一定在三善道享福。嗯，所以我看六道都不好玩了啊，还是真为生死啊，发菩提心啊，出轮回生死好。好，我们看76句啊。哎，这一句呢，它是在孔子家语啊。好，其实在说愿也基本上有这个背景，内容有些差异，但是都是在讲持满之道。好，孔子呢啊，他在瞻仰啊这个鲁桓公的庙的时候啊，看到呢这个庙里面呢、啊、有一个倾斜啊，而且容易翻覆的器皿啊，那孔子就向这个守庙的人问到了，哎，这是什么器具啊？啊，人家回答了，啊，这个器具啊叫右座之器。哎，孔子马上说了，啊，这个右座之器啊，哎，空的时候是倾斜的，装东西适中的时候就端正，装满了就倒了。哦，所以孔子学问很渊博啊，啊，他一听右座之器，他就知道做什么用的了。哦，这个是贤明的君王啊，用来警惕自己的。所以放置在座位旁边，这是右座之器。我们看到这里了，你看这些古代明君呢，他都用一些方法来自我提醒了。我们修学的人也要用一些方法自我提醒。那每个人的方式方法可能不完全一样。你看古人当官的人就拿个如意啊，回首如意、啊、
要懂得回头啊，不能得意忘形了。哎，孔子讲完这一段话呢，马上回头啊，这个对弟子学生们说了，来来，试着把水装进去啊，这个叫体悟的教学啊，实际操作看看。好，哎，水灌进了，达到一半的时候啊，就中立了啊，中道。不要过，也不要不急。好，装满了就倾倒了。哦，那这个时候啊，孔子就非常感叹了：“哎呀，万物中啊，哪有一个装满了却不倾覆的呢？”好，哎，接着就是我们结的这一段了啊。这个子路敬曰。这上前问到了啊，敢问持满有道乎啊？保持盈满却不倾倒啊，哎，有办法吗？哦，那孔子就说到了啊，聪明睿智啊，他的天分很好啊，但是守之以愚啊，就保持大智若愚啊。的态度敦厚啊，这个是面对自己、有智慧的时候，公披天下啊，公备天下也可以啊，公盖天下的守之以让啊，又能保持啊礼让不争的态度啊，像蔺相如啊，做到了。包含能够让功于众，这个都是懂得让，勇立正势啊，守之以阙，他的勇力足以震撼世界，但又保持小心畏惧的态度，不然你看勇力大的人最后都可能都会出意外了，他逞强斗狠。这个在《论语》当中有这个对话了啊。子路问孔子：“子行三军，则谁与嘛？”孔子说：“抱虎平和，食而无悔者，无不与也。”啊，必也临事而惧嘛。你看，守之以阙，好谋而成者也。好，富有四海，守之以谦。好，拥有四海财富啊，能保持恭敬。谦逊的态度，哎，此所谓啊，损之又损之啊之道也啊，这个就是所谓古人说的损之又损之道，尤其修行也是啊，这个为道日损，损之又损，以至于无为。把那些习气通通都去掉了。好，就无妄为了。没有丝毫自私自利了，才能有所为哦。哎。好。所以我这个能把这些习气去掉了。才能为公办事哦。好，这个是《孔子家语》里面的。好，那在《说院》呢，也同样这样的背景啊。有一段话诠释的啊，我们也感受一下。高而能下，处在高位，能够屈己。你看，不耻下问啊。好，
满而能虚，富而能俭。哎，富贵但是很节俭，这个财富啊，学问很满，但是懂得谦虚，贵而能卑，高贵能谦卑，智而能愚啊，这里也有讲到啊，孔子家语也讲到，还有勇而能怯啊，一样的，还有辩而能讷，辩才非常好。但是又木讷，你看老和尚辩才无碍啊，不该讲话的时候一句都没有。博而能浅，学问广博啊，但也就是自己觉得自己还不够，还浅薄啊。明而能暗，明很有智慧。他该装糊涂的时候还能装糊涂，啊，叫难得糊涂。好，这个从这些我们去体会一下这个谦虚能够就是很高的状态，又能保持因为一般到高了就物极必反要下来了，他怎么能保持住的道理？所以古人说谦退是保身第一法。你不懂得谦的时候啊，可能慢慢就会有问题产生。那我们传统的教育啊，就是孩子很小的时候啊，叫忍让，他还不懂很多道理啊，什么事要懂得先忍，稍微长大一点呢，懂得谦让，孔融让梨懂得谦让，成年呢，在社会当中啊，要懂礼要懂得礼让，所以我们传统的教育叫让到底啊。退一步啊，海阔天空。其实啊，真明理的人呢、退的心安理得。就是不明理的，就一退就很不甘心。那应该是我的，其实啊，该是你的，跑都跑不掉啊。不是你的，强求不来。其实，人看远一点，争则不足啊，让则有余啊。让了，心量一扩大，量大福大。你看这个社会越来越竞争了，人感觉越来越富裕嘛，反而不是这样的。好，七十七句啊。凡去舍之患，在于见可欲而不虑其败，见可利而不虑其害。故动静于为入。那个去舍，这一段也是教我们进退之道了。这个去舍是取舍啊，去，然后啊，就是一般的人呢、在进退取舍的时候啊，这个患是等于是他常患的毛病，就是只看到自己的欲望可以满足，而不考虑失败。佛门有一句话叫刀头试蜜啊。哎呀，那个我很想尝一尝，很甜呢、一尝舌头割掉了，就不见到他的失败危害了。因为只看到
可获得的利益啊，不考虑它带来的危害。人急功近利的时候啊，就看不到这些问题了。啊，欲令自迷啊，利令自昏啊，看不深，看不远了。哦，这个有一次啊，秦国攻打鲁国，啊，眼看这个大军要压边界了，啊，结果这个符子建呢，当官呢。那这个季孙大夫就说了：“哇，现在刚好粮食收成了，赶快收一收啊，不然就被敌军给割走了。”哦，那符子建反对，他说：“这个时候收粮食啊，一定会有百姓啊趁机劫活打劫，占便宜。”哦，我们虽然收割了，好像眼前有一点利啊，可是假如百姓呢，趁这个机会啊，来这个偷盗粮食啊，这个风气啊，可能短时间去不掉，所以宁可损失这些粮食啊，也不要形成百姓这种想要占这个便宜的风气形成。哦，这个季孙大夫听了，哦，有道理，有道理，让他考虑比较深，对人心的影响，风气呢，这个是比较远的。所以这个格言别录提到了，做事必须先审其害，后计其利，这个是一个处理事情的态度。你不能只想它的好处啊，害处你都不考虑，一定出事的。包含论人，当截取其长，趋量其短。一个处事的态度，要先多看别人的长处啊，然后包容。体谅别人的短处。好，那这个接下来呢，举的都是正面的例子，没有犯了刚刚谈的这些过失，所以你看孙叔敖啊，三次做楚国的宰相，但是他的心呢，反而更为谦卑。习孙叔敖啊，三相楚国，而其心欲卑；每易禄啊，而其思欲薄。每一次他增加俸禄了，他的施舍啊就更为广泛。位之高啊，而其礼欲恭；地位越高啊，他待人就越加谦恭。因为你今天有财富了，有地位了，你看，利益来了，那接着会怎么发展？你假如不施，你的孩子学到什么？假如你不谦卑，你的孩子学到什么？你不布施谦卑，这百姓怎么看待你？这个都可以人同此心啊，沙盘推演。所以为什么要富而好礼？进一步富啊，也要好施。不然你一富贵了，你就容易骄慢了，你铁定得罪人，可不能得罪人了。你得罪任何一个人了，后面的一定有果报是迟早的，神性因果啊。
所以老和尚说，处事一个原则，不跟人结怨。这一句话大家听过没有？大家觉得有没有道理？有道理哈、哦。那从今天开始不跟人对立啊，不跟人情绪化哦，不然就结怨了。啊，当然你大公无私处理，他不高兴，那又是另外的情况了啊。哪怕你是大为公家处事，可是你是发脾气的，还是结怨。这个一码归一码，不能打混账啊！我办的是公事啊，可是你态度不好啊，你没有心平气和啊。人家说你有什么了不起啊？哦，那个唐太宗我们已经很佩服了啊。哎，啊，但是这个当初他刚登基了。哦，这个登基前呢、啊，都不够平稳的，是吧？为什么？你要审时度势的。他的父亲刚下来啊，朝廷里面很多都是他的老臣了、啊，是吧？哦，包含他封了很多王啊，甚至他们李氏的宗亲啊。哎，可是唐太宗一上来，哇，国家俸禄不够了。所以有时候你为公考虑的时候啊，铁定有一些人会不高兴的。人一般人修养还没到那里，什么都是为公家着想了。哎，你拿了我的东西，我就有点不高兴了。哎，但是在处理这些事啊，也是要慎重啊。当时候受封这个长乐王。就有一点小动作了、哦、想要谋反，但是还没有那个行为，就唐太宗给他赐死。其实那个时候最好还是包容好啊，哎，皇帝权很大了。结果这个长乐王的哥哥长平王的曾孙叫李林甫，李林甫啊，搞到安史之乱了，一个国家都快败掉了，是吧？哎，你看你结了这个怨，会不会在后面有时机点的时候报复？有时候那种报复啊，都是一种业力在起作用。所以那个业力是很厉害的啊！你看方孝孺，他舌头是分开的，哎，可是他祖上就杀了一窝的蛇。你看他是忠臣哦，可是他的行为里面也会牵动他祖上的这些业嘞，被诛十族哎！我看什么都不是偶然的。哎、嗯，所以大家注意啊，谨防业力发动，还是一心为公啊、为佛法、为众生的，才不会感召这些业力。嗯，好，所以这个饿死无死啊，就是一部因果史啊，啊，还是慎重慎重啊，嗯。哦，那我们看到这个孙叔敖啊，这样应对、啊、真的是很有涵养哦。但他首先呢、啊，可贵的是什么呢？他能接受别人劝谏，因为这些行为啊，是有一个老人家在关键的时候给他护念的。啊，当然本身他一定也是有涵养，才能接纳。因在他身上啊，有一个蛮重要的助缘。好，我们现在在看历史的时候啊，也要看到关键的缘在哪。唐太宗的盛世有几个关键的缘，
你才能拉到你的自己的身上。首先第一个，他有一个好的太太，对，这个电视剧拍的时候，拍到这个，有一次这个魏征劝唐太宗，劝到唐太宗实在气得半死，剑都拔出来了，我非杀了他不可，太生气了。他太太马上穿了盛装，那个是国家庆典才穿的衣服啊，马上去穿出来给他行礼。唐太宗气得要死，突然看到这样搞不清楚啥事啊，就他说恭喜皇上，这个国家能有这样的良臣呢，这是国君高明。这是国家之幸，他那种气就没了。这有你们这些人啊，我要当个坏皇帝都很难。他有好的助缘了，这个没有长孙皇后啊，我看一个魏征可能都不够。搞一下这个字。长孙皇后这个关键点都抓得很好，没有包含这个明太祖啊，这个宋太祖赵匡胤，他的妈妈了不起啊！皇帝登基那一天，他妈妈很严肃啊，一点笑容都没有。这个大臣就过去，哎呀，母以子贵啊，你的儿子都。当了皇帝了，你应该很高兴啊。他说他好好当还好啊，他没有好好当，我连一个平民的生活都过不了了。哇，你看，妈妈抓住这个机会点，教育自己皇帝儿子了。所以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功业的背后都有一些重要的助缘？这个群书资料里面都有，你看楚霸王也是楚庄王也是五霸之一啊，怎么来的？用了孙叔敖，孙叔敖被用啊，后面有好几个缘呢。待会我们就讲这个老人家出现了，还有这个。孙叔敖被推荐了，是因为楚庄王旁边有一个樊姬啊。有一天楚庄王回来的晚啊，结果呢，这个樊姬就问了，大王啊，你今天怎么这么晚回来啊？我说我今天跟贤人在聊啊，他是哪个贤人呢？他说沈令营啊。楚国的宰相叫令尹嘛。那樊姬就笑了。那你笑什么？你说他闲，他当令尹当了那么多年，连一个人都没有推荐。这个臣妾呢，伺候你11年了。经由我推荐好的女子啊，跟我一样水平的10个。现在比我还高的。比我还闲的2个，他连一个都没有推荐。隔天，这个楚庄王就讲给这个沈令尹一听，哎呦，这个太不好意思了，马上推荐出孙叔敖了。所以这个背后没有这个樊姬这个有见识的女人推一把，孙叔敖猴年马月都出不来了。楚庄王自己也没判断出来。好，所以刚刚提到的这个孙叔敖当了令尹了。结果啊，整个楚国的官吏啊都来祝贺了。结果有一个老人呢，
比较后面呢、啊，来吊，吊是人家丧事的，哦，可能他穿的就有一点像丧服这种来了，哦，不过后来吊啊，哎，这个老人家分寸拿捏的好不好？哎哎，看这个每一个字有关键的，他假如一开始就来吊，啊，他后来吊。哎，我们看孙十二的反应啊，很有修养啊。看到这个老人家来了，哎呀，楚王不知道我德才都不好啊，啊，还把我推到那么高的位置啊，舔居高位啊，啊，受官民们的责骂了。哎，人家都来祝贺啊！哦，哎，只有你后面呢、啊，哎，来表示，哦，这个有翻作怜悯啊，啊、哦，哦，当然，你穿着那个衣服像是来吊丧的，就是你不好好干呢、啊。大祸临头了的那个味道嘛，好、哦，好、哦，那这个你这样子表达，这里讲了，岂有说乎啊？哎，是不是有什么道理啊要讲啊？哦，哎，这个老人家就说有啊，身以贵而骄人者，民去之。你看，处在高位，骄傲了。百姓就会离开你了。位以高而擅权者，君务之。你有权力了，却独揽大权了，国君会讨厌你啊！啊，禄以厚而不知足者，患处之。俸禄优厚啊，不知满足，灾祸就会跟着来。你看，你不满足就开始搜刮，搜刮民财了。你看那个一些贪位高权重，最后被抄家了，家里东西都不多啊，吓死人了。你看都不都是因为不满足，哦，好像这个和珅被抄家的时候啊，好像几多少亿啊。多少亿的银两啊？哦，结果国家一年叫 GDP 是吧？才7000亿啊！7000万啊！他家里的钱，国家 GDP 的几年啊？大家要注意啊！和珅那么重要的位置啊，收刮那么多钱财。请问他的势力圈有多大？全国的风气怎么样？那不是把他那几亿两拿回来就没事了、啊？你的国家整个就风气已经都是贪污腐败了，你要再把它扭转要多少时间？所以古人处理事都要防微杜渐的、啊。为什么现在处理事难度那么高？都没早发现呢，没有洞察机先呢，都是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再来处理就不容易了。哦，好，老人家讲了这一段话呢，孙叔敖再拜曰：“敬受命啊，恭敬接受你的教诲，愿闻余教，请你接着教诲。”不止不生气啊，继续请教了。啊，这个老人家说了，位以高而义小，官亦大而心亦小，禄以厚而甚不敢取，君谨守此三者，足以治楚。你把这三个原则守好了，就能把楚国治理好了。啊，这爵位很高，但是很谦卑。
啊，观做得很大，内心却越来越谨慎越小心，俸禄丰厚了不敢妄取。哦，所以这里谈的其实就是引了这一个典故了啊。三相楚国，其心欲卑啊，美意禄而其私欲薄，位之高而其礼欲恭啊。好啊，郑考府与楼而走啊，这个郑考府是孔子的先祖，谦卑恭敬行走，就是说他走路的谦卑啊，随着他的高官位越高啊，他越谦卑啊。晏平仲持其次义，这个都是古圣先贤的榜样。晏子推却不受君王的封赏诚意，包含给他住好一点的房子他都推了，他说人家前面的宰相都住这个，我没有他们的德，他推了、哦、我住这就好了、哦、而且呢，你看、哦、他迁退的时候啊，还有一个说法让皇上有台阶下、哦、在这里啊，离市场比较近了，我买东西方便一点，是吧？哎，结果这么一聊呢，这个齐景公就带了一句啊，哦，那你离市场近啊，现在什么东西贵啊，什么东西便宜啊？他马上说，夹脚很贵，鞋子很便宜。那这个没脚的人就不用穿鞋了，他要买夹脚啊。提醒景公啊，刑法太苛了。哇，你看这种圣哲人啊，什么时候都抓一切机会劝君王利益百姓。君王啊，大部分都还是挺聪明的，你稍微点一下啊，他就知道了，哦，就改变刑法。哦，所以《诗经》里面讲，君子如子啊，君子是人民的福祉啊。乱书传矣，可能一些不好的情况啊，会被他这么抓住机会一调整，就这个灾祸就去掉了。好，所以此皆守板以冲。围城之体也、哦、他们都是以、啊、淡泊谦逊的态度身居显位，保守基业、哦、这些都是做臣子应该具有的基本品质、哦、好，我们看呢下一个单元、哦、好，我们可能没有办法每一句都细讲了齁。这一个单元是持之以恒。合抱之木生于毫末。两手环抱的粗壮大树也是从细小的幼苗长成的。九层之台啊，也是起于垒土慢慢堆上来的。千里之行啊，始于足下。啊，这么远的路程也是从迈开脚下第一步开始啊，所以日日行啊，不怕千万里。这个弘一大师都有墨宝了，这些格言很好，常常做，不怕千万事啊，所以有恒为成功之本啊。好，79句，孙清子说的好，孙清子是荀子嘛啊。故不积跬步啊，跬步就是半步啊。古人称人行走啊，举足一次为跬啊。
举足两次为不。不积小流啊，无以成河海啊，这个很容易理解啊。所以，若要功夫深，铁杵磨成绣花针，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都是下过功夫的。所以夏老说，发矢中地啊，射箭一射射到靶心啊，原非一发之功，他铁定不知道练多少。磨杵作针，岂是战磨之力啊？那要下很多功夫的，所以念佛要不要下功夫啊？要哦。讲学要不要下功夫啊？要哦。什么时候开始下？right now， 机会是给准备好的人哦。所以老和尚说的，打拳的人不可以一天不打，唱歌的人不可以一天不拉嗓子。你看老和尚练讲经，哪怕今天没有课啊，自己对着录音机练呢、这讲学的人一天不讲，自己知道。两天不讲，同行知道。这个三天不讲，听众知道了。所以都是要下功夫的啊。大家不要看到老和尚这个弘法啊贡献那么大，也要能看到因在哪。慈悲心是因啊，下功夫也都是因哦，都不是偶然的啊。好，八十句啊，这个是横挂第三爻九三，不横其德，或成之修。不能永恒的保持美德啊，或许将蒙受羞辱。好，这个你看蒙受羞辱啊，我们前面提到了啊，人无求者，天不能入。你一有求了，这个你有贪求了，这个求就有贪求了，那你慢慢贪心一增长啊，你的德啊就下堕了，你迟早就被人家控制住都有，任人摆布都有，或者人家品德高的人就羞辱你了，就是人家瞧不起你了，你看你当初都是怎么讲的，你现在是怎么做的，陈德也曾经遇过啊，有个学医的人在我们面前发誓了。我纵使饿死啊，我也不会说看病收人家高的钱，人家有需要不收钱我都看。可是若干年之后啊，他收的好高哦。其实你看他在人家面前发誓，后面没有守住自己曾经发过的誓言，人家瞧得起他吗？对呀，首先要瞧得起自己啊，不要对不起自己，自己发过的誓言要对得起。好，那人为什么会退呀？他慢慢觉得大家都这样啊，我也没有比他们严重啊，就同流合污了。
久要不忘了平生之言了，不然会晚节不保啊。哎，啊，为什么老和尚当时候效法李冰老，一天吃一餐，几个月之后才去给老和尚，哎，老给李老报告，李老桌子一摆，好、哦，哎，好、哦，没有，拍桌子以前先问，感觉怎么样啊？哎，挺好，没有身体不舒服，好、哦、一点，好，就这么下去，一生不求人。这个都很有人生的智慧的，因为你的欲恒，那寡欲嘛，少欲知足嘛，人家没有不会有能够诱惑你，能够控制你。人若无酒，品质高嘛。嗯，哦，所以为什么佛陀要提醒我们？以苦为师，以戒为师。你一强调生活享受，慢慢就堕落了。哦，所以要经得起诱惑啊！古人说盖棺论定啊，还没有盖棺以前，最后一出世了，哇，晚节不保啊，被人家看笑话，祸臣之休啊，这些话。语重心长啊，我们得放在心上了。哦，所以这里小注啊，你德行无恒啊，自相为错啊，你自己打自己的脸嘛，你自己以前讲过的，自己都没做到了。哦，啊，不可自洁了，人家一给你追究一问呢，你就，啊，就不好意思讲了。好，不恒其德啊，无所容也。不能永恒保持美德啊，必定丧失操守，无法立足容身于社会。好，这个我们确实台湾发生过啊。他写的书都是排行榜第一名，我也看了他不少书啊。大学时代，后来出轨了，哇！台湾女性很气愤呢、啊，在一个广场里烧她的书啊。你说她还能在社会立足吗？无所容了。而我跟她有一面之缘，我在读大学的时候，她到我们学校演讲，我去听的时候呢，留了一个疑问，我不知道问题出在哪。因为呢，他讲课的时候啊，跟他写的书一模一样。大家看出问题没有？他是用他的人生领悟在讲课吗？他用什么？聪明，死记硬背，背别人一些东西写在书上，连演讲的时候都是在背东西。老和尚讲每一次开示一样嘛，他都是应激说法啦。一个人在背东西的时候，你能应激吗？应不了激了。你看，都是名利。所以我是后来突然有一天，我也不知道哪一天才领悟到了，可能接触老和尚多了，因为察觉这个问题了。所以人都看自己的心啊，看得不够深入。你这种得到的名，你自己都没有提升的啦。既问之学，不足以为人师。好，好，81啊，圣人贵恒呢？恒者德之固也。哇，你看圣人贵有恒呢、啊，只有长久坚持，才能使德行坚固。啊，你不持续了，他就退回去了，不进则退了。
你看，阿弥陀佛于无量劫积智德行啊。哦，你看他在老师面前说的，啊，我立誓愿，都胜无数诸佛国者，宁可得佛。那个老师也是以恒心来祈勉他，能有自心求道，精进不止，不停下来，会当刻骨，何怨不得？不止就是有恒心，一直努力下去了。啊，好，所以圣人久于其道啊，而天下化成。啊，圣人长久坚持德教，天下的教化才能成功。教化是百年树人，你想着说半年一年就成了，绝对做不成。善人为邦百年，亦可以胜残去杀矣啊！哦，所以李老在台中教化38年，很有效果啊，短时间不行的。那我们也要懂得观察，老人家很想定在一个地方，老和尚啊，不是那个缘。老和尚也一直劝导我，啊，要定下来，不能常常走，这样大众啊，受益有限，啊，要定在一个地方。其实从自受用来讲啊，一个人常常跑啊。心不容易定住的，啊，这个我是很有经验的，要定在一个地方，哦，好，啊，未有不恒啊，而可以成德，无德啊，而可以持久者也，好，没有不长久坚守而可以成就德教的。啊，也没有无德可以长治久安的。好，好，啊，大家以后跟哪个团体、哪个地方大众缘分具足的，就好好珍惜。大家去观察，老和尚会离开那个地方啊。老和尚重道义情义的人，人家没赶他不会走。哦，你看韩馆长那么凶，他都珍惜那一份义啊，是后来变化了，人家不护持，那铁定不能强求姻缘。好，82，哎，我们这一节课稍微把这一个单元讲完啊，下一节课呢，我们请我们王大夫啊，因为后面都是跟医学比较有关，养生有3-4句啊，请他跟大家开解一下。我们下一个单元人啊，谨言慎行啊，子曰。君子居其室啊，在自己房子里啊，出其言，善则千里之外应之，况其耳者乎啊？耳是静啊。在历史当中啊，这些大臣，他们都是百姓仰慕的榜样啊，所以他们家里讲一句话，传开来了，大家都笑话。所以一家人一国兴人，一家让一国兴让。哎，哦，你看那个海瑞到了南京去啊，好多远方的走了很远的，就为了来见一下青天大人。这个是百姓的一个心理啊，能理解啊，啊，因为对那个好官呢，太仰求了啊。佩服了，哦，所以真的能产生这个效果。居其室，出其言不善，则千里之外为之啊，况其耳者乎？啊，这个
举一个例子，夏桀啊，当说暴虐无道啊，结果百姓这个就有传话了，哎呀，什么时候灭亡啊？结果夏桀听到了，就说太阳哪有灭亡的？结果这夏桀这个话讲了之后啊，百姓知道了，回应是什么？千里之外为之啊。这个太阳啊，什么时候啊？啊，叫时日和尚啊，这个在《尚书·汤氏》里面有啊。于吉汝啊，皆亡，邪亡啊！我跟他拼了的意思了。哎，啊，我纵使没命了，我也要跟他拼到底。好，所以啊。从这里啊，可以感觉到啊，言出乎身，加乎名，行发乎耳，见乎远。所以言论从本身发出来，影响到民众；行动发生在近处，却显现在远处啊。所以言行，君子之枢机。这个言论和行为啊，对君子来说呢？好比是门户的转轴，或者弓箭的那个机关啊，一样啊。门轴和机关的发动啊，关系到的是得到赞叹还是羞辱啊，就是这个枢机一发，你一发了，感召来荣辱啊，所以是荣辱之主也呀。荣光荣赞叹，入是修路了。所以言行啊，君子之所以动天地，可不胜乎？这个言论行为啊，君子能影响天地万物。怎么能不慎重呢？谨言慎行啊，这个周易这些教诲，我们要重视啊。83，子曰：“君子导人以言，而敬人以行啊。”君子以言语教导人向善啊，以身作则啊，防止人们作恶啊。他以身作则来带头啊。你看，跟菩萨四德都很相应啊。唯一住持有则德，如何知之色身德？故言必虑其所终，而行必积其所弊，则民谨于言而慎于行。他展现出来的言行态度啊，说一句话以前，一定考虑到他的后果。一言既出，驷马难追啊，要谨言。每做一件事之前呢，要考虑到它会造成什么流弊。它这样的风范一影响人民啊，那人民才会讲话谨慎，行事小心啊。所以了凡四训说到了，这读书人发一言，行一事啊，全不为自己起念。全是为物立者啊。好，84啊，这个我们前面也有提到啊，道也者不可虚于离也，可离非道也啊。是故君子戒慎乎其所不睹，恐惧乎其所不闻啊，莫见乎隐，莫显乎远，故君子慎其独也。这个君子啊，戒慎乎其所不睹，在人看不到的地方啊，常警戒谨慎；在人听不到的地方，也常惶恐畏惧。这个是慎独的态度啊。
啊，这个也是自知，知道啊，在没人听得到、看得到的时候啊，自己比较容易放纵。哦，所以最隐暗且看不见的地方是最容易发现的，啊，最微细且看不见的事物啊，也是最容易显露的。你容警觉性一没了，习气就流出来了。哦，所以因为念头啊，容易放逸，啊，哦，所以君子慎独，哦，而且我们学的《太上感应篇》呢，是以天地有思过之神啊，不能觉得没人看到、没人听到啊。汇编里面讲的“人间私语”啊，私底下讲话，天闻若雷啊，像雷声一样清楚啊。啊，暗室窥心，没人看到的房间里啊，做窥心事的。神目如电，神是看得清清楚楚的，包含我们读过《无量寿经》呢，极乐世界的菩萨、清净海会众菩萨，众生的念头他都知道，心意善恶，口所欲言，何时度脱得道往生，皆欲知之哦。哦，所以老和尚说他读到这里，汗毛竖起来，哦，起一个念头啊，极乐世界通通知道，天地鬼神都知道啊，所以慎独重要啊。好，85句啊，行有四仪，言行有四个准神啊，这个仪就是准则、标准啊，所以我们说话做事啊，都要依经典，不能随顺习气啊，随顺佛菩萨圣贤教诲。哎，这就是一个纲领性的指导了。啊，一曰自动不忘人。啊，遵循志向目标的过程呢，不忘仁爱。啊，不能伤害一个无辜的人，要仁爱。二曰自用不忘义，运用智能，不忘道义。所以这两句啊，我们就想到孟子说的行义不义，所以要有义的标准，杀义不辜，这个要有仁爱心，而得天下皆不为也。其实违背仁义啊，你哪怕好像把事做成，其实那是你命里有的，而且还折了福报了。所以你不依这个伦理道德去做事啊，叫小人冤枉，做小人了。哦，再来三曰立事不忘终。哦，立事叫恪尽职守，不忘忠臣。哦，忠不偏不倚，臣就是很真诚，你要不偏啊，自己要看自己的心念，要看准，孔子有说啊，这个勿称人之恶者，勿居下流而善上者。你看，我们处在自己的本分职责，你心一偏了，会出这些行为出来。啊，勿勇而无礼者，勿果敢而智者。很果敢啊，也是一个才能啊，可是呢，自己的心有执着偏了，自己不觉得，还很固执。这会出大事，所以你那个马谡啊，诸葛亮挥剑斩马谡啊，你看他也去负责重要的事了，
可是他固执了，结果这个蜀军差点就全军覆没了，所以他就被军法处置了。四曰：口言不忘信，开口说话不忘信使。能够谨慎遵守这四个准则啊，终身不忘，这样啊，名誉和功业自然会随之而来，名功之从之也，由行之有影啊，身之有享也。所以我们要去体会什么叫水到渠成、夸俗地落，而不是去强求名利啊、功业啊，这个铁定就没有道法自然了。我们看着这是行有事宜啊，刚好跟孟子说的仁义忠信，就是这四个德行，乐善不倦，天爵也。上天照顾你，时间到了，你的名功自然随之而来了。好，86，戒之哉啊，勿多言，多言多败啊，因为言多必失啊。而且躁人之词多，人急躁了就话很多啊，勿多事啊，多事多患。你多事就是攀援了，你会是非苟轻诺，进退错了，而且多事人内心也浮躁啊，你到时候做错事了就赶来灾祸了，所以这个李炳南老师提醒啊，不要好人好事啊，都要度得量力。所以安乐必戒，无形所毁啊。这个处于安乐要提高警戒啊，生于忧患，有忧患意识啊，才能长存；死于安乐。你看每个朝代要亡的时候啊，这个帝王还在歌舞升平，有没有？对啊。无形所悔，不做啊，会让自己后悔的事情啊。包含前世不忘后世之事，绝对后不再造啊。那当然，这里也提醒我们：若要人不知啊，除非己莫为啊。这个还是要守住。再来，夫。轻诺必寡信，多易必多难，是以圣人犹难知啊，故终无难。随便许诺，那就会啊，不守信用了，把事情开得太容易啊，你掉以轻心了，必将遭遇啊，很多困难。所以圣人处事啊，还是抱着慎重啊对待的态度啊，抱着艰难之心啊，所以终究没有患难之事。他是很战战兢兢去做，没有掉以轻心。所以你言语也好，做事也好啊，都要慎于开始。菩萨畏因呢，胜于开始。自己的动机是什么？因地不争呢，你就果遭淤屈了。而且你可能一做事会牵扯很多人，所以缘起法界，你缘一起啊，它就一直发展了，你可要把它拉回来，拉不回来，所以要缘成熟的。不成熟，你一开到最后你就进退两难了，都要慎重对待，这样才不会
赶来这些患难的事情。好，88呢，孔子曰：“君子有三畏。”啊，畏天命，其实这个就是生性因果了。畏大人，啊，大人是有德的人，或者是他是一番的父母官，啊，这个都应该要尊重啊。还有畏圣人之言，啊，圣人的教诲，啊，小人不知天命而不畏，不相信因果。侠大人，啊，这个轻佻的对待有德或者高居上位的人，啊，侮辱圣人的教诲，哦，那这个就会招来祸患了，哦。好，这个我们处事也要在任何时候深信因果，然后以圣人的教诲来指导我们的言行，哦，那懂得尊重有德有位的人，哦。89，君子曰啊，君子欲讷于言而敏于行，啊，就说话很谨慎，不轻易讲，哦，而且言出必行，哦，然后敏于行是做事敏捷。好，在言语方面呢，啊，这个夏老说，说得千里啊，不如行得一步，所以还是强调要先行，啊，这个先行其言而后从之啊，这个也是孔子对子贡的教导。好，这个90句啊，图难于其易，为大于其细，天下难事必作于易，天下大事必作于细，是以圣人终不为大，故能成其大。这个图谋难事啊，必要趁容易的时候下手，啊，实现远大的目标啊，要从细微处做起。所以天下的难事啊，必从容易的时候入手。我们用一个比喻，就是像治病一样。哎，他有一点症状了，很好治啊。哎，等到你拖了太久了，就很难治了。所以现在从身体我们再延伸开来，好，现在家庭的事啊，为什么很难处理啊？他是拖太久了，他没有一有什么症状，比方说，有时候我们去处理人事问题啊，也是自己反省，去处理的时候啊，彼此那种误会啊，太多年了，有时候真的要处理也不容易。你假如一开始有一点不愉快，赶快去做和事佬啊，化解开来就不会积了。所以大家要敏锐啊！我也跟大众说了，你家里有人呢得癌症了，要反省。癌症是很严重的病啊。他前面有没有迹象？有啊，我们太钝了，应该要能洞察出来的。人事冲突很严重了，那我们也要反省了。前面我们都没有比较细心去关心了。好，那你看呢？我们说，其实人生最大的事啊，就是你修行出轮回啊。这件事难不难？不算太容易吧。这件事大不大？要从那里开始。
你要以强健时努力修善，你就容易修了。你等你有病了，你就难修了。哦，所以我跟大家提过，大家的念头里不能有一个念头叫什么？我还年轻啊，你要拖拖拖拖到最后，你想修的时候，习气太重了，身体又不好了，就麻烦了。好，那这样的大事要从哪里下手啊？小事啊，一屋不扫，何以扫天下了？哦，而且呀，这个。我们前面还讲过夏老说的35岁前呢，最喜谈玄妙，是吧？45岁后啊，最厌谈玄妙。哎，因为最玄妙处都在什么？即平常中，舍平常而别求玄妙，将见其越谈越不妙矣。哎，佛法就是生活啊，不恶啊。哦，所以老和尚开示里面讲了，有没有一点功夫啊？修行的功夫从哪里看？从你生活上看呢、啊？从你处事待人接物去看，看你有没有把你的毛病修正过来。哦，比方说洗碗筷有没有洗干净，洗后有没有摆整齐？哦，包含老和尚说了。啊、哦，他看到，哦，学生，啊、哦，上完厕所，哦，洗了手了，喷了一地，这个都是修行啊，哦，所以这个，你以为学佛在哪里学呀、啊？不是只在佛堂里才能学呀、啊。佛法就是生活，佛法就是做人。哦、所以为大于其细呀、啊，就是在一举一动当中用真心，才能成就这个当身成佛的大事了。哦、好，那个我们休息一下啊。哦